这里，我教大家重新认识一下轮胎。这上面4个数字是代表16年第3周生产的，这个175代表的是轮胎的宽度。轮胎越宽，抓地力越好，但是相对来说油耗就会高一点。这个13代表的是钢圈的尺寸，用撬棍把外面一层剥出来。用这个扩胎器把轮胎撑开，有这个东西还挺方便的。用粉笔画一下破开的位置，把钉子取出来。现在再把轮胎扎钉的地方打磨平整。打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千万不要太用力，不要把里面的钢丝磨出来了，到时候就很难补了。